走哪容易萎缩，为什么我也不知道，但是我查到98%的女人左边这边的四根手指头通通是堵住的。我这17年来98%的女人这边都是堵住的，很少是畅通的，所以她左脑会容易萎缩，因为营养跑不上去。所以请问你这个地方要不要把它打通？要、yeah. 除了营养脑部它的通路，这边一定要把它打通。等一下我叫老师帮忙。行了，不丢没啦，大哥的没事。老师帮我录一下。你看这边又突出了，所以这边都突出来了。哦，亚斌啊，好了哈。谢